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喜欢看老电影的素子。今天要介绍的是影星，被誉为宝岛玉女的张美瑶。张美瑶是台湾在1960年代中最受欢迎的一线女星，她不仅为台湾电影制片厂的当家花旦，更获电贸公司邀请赴港拍片，是当时少数空降香港国语影坛的台湾女星。事业如日中天之际，张美瑶与年貌相当的新晋小生柯俊雄成婚，无奈幸福的郎才女貌未能天长地久，婚姻的挫折对一心向往家庭生活的张美瑶确实是一段刻骨铭心的考验。演艺圈诱惑多，机会也多，造就许多玩世不恭的风流浪子，未婚的光明享受，已婚的暗痛宽屈，后者被狗仔活逮时顶多哭丧着脸道歉，搭配一位永远支持与信任的完美妻子，这样是爱是害还是保全面子，各种心酸只有好女人最明白。红极一时的台湾女星张美瑶与林凤娇都是有口皆碑隐忍派代表，撑了几十年的姐弟恋，一如导演李行的分析，阿娇与张美瑶一样是标准的中国传统妇女，另一半的风花雪月只要不过火都是默不作声。张美瑶年轻时对未来怀抱再简单不过的愿望，我喜欢住在乡下，一到都市就觉得太嘈杂，一直憧憬着一个简朴而幸福的家庭生活。但凡听到这段由衷告白的人，无不对这位大明星的纯洁朴实留下深刻印象，视张美瑶为娶妻的理想典型。然而这位李行导演口中标准的中国传统妇女，却与看似平凡无奇的安稳失之交臂，嫁给很帅气却不那么稳定的明星丈夫柯俊雄，从此踏上爱上一个不回家的人的命运。张美瑶本名张富之，南投埔里人。1957年16岁的张美瑶自埔里中学初中部毕业后，考入专门拍摄台语片的玉峰制片厂。经过年余训练，深得老板兼导演林伯秋赏识，初入影坛就在同样由林伯秋编导的电影《错恋》担任主角。同时其作品包括《阿三哥出马》《探烟花》《桃花夜渡》。1960年初，适逢台语片陷入低潮，玉峰因经营困难结束营业，张美瑶转而进入国华广告公司任电台播音员，并兼职日立模特儿。台湾电影制片厂厂长龙方偶见日立女郎外形出色又有演戏经验，便邀请张美瑶加盟台制为基本演员，未及参与大制作国语片《无缝》，片中张美瑶全是美丽活泼的原住民少女，广受影坛瞩目，被封为当家花旦台制之宝。1963年张美瑶应香港电贸邀请赴港主演谍报战争片《谍海四壮士》、《生死关头》以及古装宫尾片《西太后与珍妃》，期间张美瑶深获电贸、国联、邵氏中影等港台电影公司青睐，不仅游走港台拍摄《雷宝风云》《风尘三侠》《乔》《骊山春晓》《落花时节》《情人的眼泪》《喜怒哀乐》《再见阿郎》等，亦分别与当红日本男星宝田明、加山雄三合作《香港的白蔷薇》与《曼谷之夜》，是1960年代最具知名度与票房号召力的台湾一线女星。1970年29岁的张美瑶与25岁的柯俊雄结婚，拍罢《再见阿郎》即告息影，仅在柯俊雄真正主演的《黄埔军魂》客串演出。柯俊雄与张美瑶的婚姻在男方不时传出绯闻的状态下波折不断，最终于2004年低调离婚。2002年61岁的张美瑶复出拍摄连续剧《后山日先照》《家》《赴宴》《后山土地公》，四度入围金钟奖戏剧类最佳女主角和女配角，前两部为女主角，后两部为女配角，展现资深演员的演技价值。2008年金马奖设置表彰长期投身华语电影之重要影人的骑士勋章奖，首届便颁给张美瑶，另一位得主为阿荣片场创办人林天荣，肯定他对1960-1970年代台湾电影的贡献。2012年在家人陪伴下因病过世，享年71岁。以前近30年的时间我都随时在厨房待命，以后的每一天都要为自己活，我的黄金时光才要开始。2005年离婚消息再也藏不住，媒体不断旁敲侧击，数日后盼来张美瑶的亲口承认，或许是为此郁闷甚久，她表情平静，语气平淡，有几分事不关己，有几分心如止水，仿佛一切云淡风轻。其实张美瑶与柯俊雄的点滴虽不至人尽皆知，也算是家喻户晓，曾经郎才女貌的姐弟恋一步步被或真或假的第三者脱模至这般地步。相较坎坷的婚姻路，
张美瑶的演艺生涯可谓水到渠成，从台语片到国语片都是第一女主角，即便到竞争激烈的香港影坛依旧稳居头牌。一手将游敏捧至亚洲影后，同时打进日本市场的电懋，更有意将张美瑶塑造为继游敏之后的亚洲玉女，陆续拍摄香港的白蔷薇与曼谷之夜。尽管照样照剧未能引爆相同热潮，但张美瑶的美无疑是国际认证。感情方面，张美瑶在电懋拍戏期间曾传出忧郁小生雷震殷勤追求，可惜流水无情。报道称雷震表态多时仍只是张美瑶口中少女时的偶像与很好的工作伙伴，一如物理定律的同性相斥。同属文静乖巧性格的张美瑶与雷震似乎未能引爆爱恋火花。1960年代中，殷细杰是新生代男星柯俊雄，两人都自台语片出道，都在走红后转入国语片发展，相似际遇使这对台湾影坛的俊男美女加荧幕情侣萌生友达以上的情谊。张美瑶与柯俊雄在拍摄《春归何处》《桥》时过从甚密，合作《骊山春晓》已难分难舍，再到《落花时节》更是荧幕内外都成双。不同于张美瑶的坦坦荡荡，柯俊雄面对记者追问时则显得扭捏，难道是浪子不习惯死会？回顾这段乖女与痞男的恋爱，一同合拍《骊山春晓》的张小燕不讳言，当时觉得他俩个性南辕北辙。访问晚年复出荧幕的张美瑶时还半开玩笑说，我怎么看都不是可靠的人，很好奇你怎么会选他。历经半甲子婚姻起伏的张美瑶顿了顿苦笑答，我也不知道。从张小姐转变为柯太太，无疑是张美瑶人生最难演的角色，疑似女友遍布圈内圈外，还曾发生最后怒踢影星史平平房门的桃色纠纷。奇特的是，事件对向来逆来顺受的正宫张美瑶毫无影响，反倒让柯俊雄另一位绯闻女友苗可秀处境尴尬。1980年代，张美瑶已是名人妻子中无为而治的代表，对大男人主义十足的丈夫，她只有八字诀：装聋作哑，以柔克刚。洒脱态度令记者佩服不已，看似平凡，想持之以恒，如无过人的雅量和耐性，那只有半途而废，功亏一篑。无论先生多晚回家，张美瑶都是默默放热水备点心拿衣裤，逼得风流丈夫甘拜下风，偶尔谢绝风花雪月拨空回家尽尽义务。又过几年，张美瑶陪两个女儿到加拿大念书，与片约繁忙的柯俊雄分隔两地。结离20多年，柯俊雄传出另有儿女，他称照片中抱的孩子是自己的外孙，孩子的母亲是他与张美瑶结婚前和另一位未婚妻所生，小三多不胜数。柯俊雄坦言妻子并非毫不介意，人当然是有情绪的，对于外界的传言他当然问过，我们也争论过，但我们很少吵架，不过都没有真正谈到离婚，我从来没有在他面前承认过和谁谈恋爱。只是当他说出这番告白时，实际上已与另一位女性秘密建立家庭，此事最终成为张美瑶下定决心重新起步的起点。2004年10月，双方私下签字离婚，各奔东西已成定局。张美瑶仍不免被问，已是前夫的丈夫私生子疑云，她以平静的口吻回，我也是听说。同年底，尚未公开离婚消息的张美瑶为竞选立委的柯俊雄站台，被舆论认为是挺老公的表现。直到两个月后，两人早于站台前离婚的事实见报，记者访问张美瑶时称在选情之夜听到她说我先生，张美瑶闻言微笑澄清其实是柯先生。好聚好散的愿望因赡养费又陷入僵局，逝去的爱情与亲情变成一连串的数字角力，最终人得透过法律解决。年近60复出小荧幕拍戏，张美瑶不讳言是为了生计。从柯太太恢复为张女士，张美瑶颇享受为戏忙碌的生活，通告从凌晨到深夜，她自嘲洗完澡就昏睡，却未曾影响工作行程。我告诉自己绝不可以耽误剧组的进度，不起来起不来都不行，所以从没有迟到过。相较年轻时受到保护的玉女明星，上了年纪的张美瑶更珍惜每一个镜头，就算为戏骑脚踏车摔断手骨也坚持忍痛演下去。年轻时的张美瑶总是绽放腼腆温润的笑容，那份不假雕饰的纯粹温柔仿佛能透过荧幕传达到观众面前。30多年后重返荧幕的张美瑶虽然还是一样腼腆地笑着，却增添经受岁月累积的豁达与踏实。张美瑶曾吐露欣赏凤飞飞处理后事的态度，待她羽化后，女儿也遵循母亲遗愿低调处理，直到一切尘埃落定才对外公布。
猛然听到前妻过世的消息，先前并不知情的柯俊雄显得震惊低落，相信他的反应来自真情实意，一如柯俊雄四度哽咽落泪的告白，这段婚姻都是我的错。是大家不嫌弃啦，时隔数十年接触戏剧工作，张美瑶显得小心翼翼，戒慎恐惧，被台词压力大到鬼剃头，更为此摔断手骨。挥别年轻时的宝岛玉女，张美瑶以兢兢业业的态度演绎饱经风霜的长辈角色。无论张美瑶再投入没日没夜的拍戏现场，是为兴趣亦或为生计，都感谢她留下这些珍贵而美好的影像。因为张美瑶令人们相信，即使老去也不会减损一个人良善美丽的本质。影片就说到这里，欢迎点击订阅我的频道，咱们下次见啰。